做伙跳舞。阮是双生啊，我是大乖，我是小乖，我是妹妹，是姐姐。第三条到家为较特别止啦，这首歌是咧写迄，因为即马足侪外送平台外送员其实因伫咧拢爱赶时间，爱赶时间，可能就徛足紧咧，开足紧咧。毋过其实我感觉讲吼是这个世界拢伤紧啦，已经失速啊。对，所以讲，若是外送员伊来摕物件互你的时阵，可能会气噗噗啊，气噗噗。也是讲伊心情无好的时阵，阮可能会去互伊影响。对。毋过即时阵，若是阮就是会当停落来，互伊一杯饮料，还是就是甲伊讲一声辛苦啊，就是即个无好的迄能量就到阮遮为止，嘿，就好，就停啊，嘿。魔法阿嬷就是写互阮的外婆，因为伊即摆年岁真大，毋过伊嘛是足辛苦，搁爱伫迄大楼内底摒扫便所。有一摆妹妹去找伊的时阵，就听到迄便所内底有拉里奥的声，我就想讲，哪有拉里奥的声，我就去看，就看到我阿嬷吼，阮阿嬷就是摒甲敢若有魔法，敢若咧跳舞安尼，足好看的。我就感觉讲，我阿嬷真正是足伟大的，就写这条歌。其实是因为阮去甲陈明章老师遐学话琴，迄个时阵就感觉讲，原来台语是遐尼啊水的语言，就讲了无好，毋过即马愈来愈侪少年人伫咧学这个美丽台语，我感觉讲是一个足酷的事情。